上午9点06分，北京航天飞行控制中心通过地面测控站发出返回指令，神舟13号载人飞船轨道舱与返回舱成功分离。神舟13号报告，仪表显示轨返分离完毕。发动机开机，返回制动开始。9点30分，飞船返回制动发动机点火，返回舱与推进舱分离。长城报告，推返分离。黄河发现目标，上海发现目标，沙洲发现目标，回收2号跟踪正常。神舟13号报告，有挂载感觉。返回舱着陆。返回舱成功着陆后，担负搜救回收任务的搜救分队及时发现目标，并第一时间抵达着陆现场。返回舱舱门打开后，医监医保人员确认航天员身体健康。舱门已打开。神舟13号载人飞行任务的圆满成功，标志着空间站关键技术验证阶段任务圆满完成。中国空间站即将进入建造阶段。